经理人在这样讲哦，我先讲一个故事来啊。这个故事讲完以后就知道说真实的世界是什么样子，就是说有一个人哦，他死了以后哦，他带就到阎罗王那里嘛哦，阎罗王就拿个生死簿出来看，他说哦，你以前做人不错呢哦，好像也是大善人，那这样好了，你还可以再转世为人，那你有没有什么要求要讲的？那个人说诶，我希望父亲是宰相，儿子是状元啊，家里良田千顷啊，每年收成都很好啊，我很多个太太都会吵架，我、哦、啊我无灾无难，可以活到九十几岁。他还没讲完哦，那个阎罗王跟他讲说，有这么好的地方哦，我自己就去了，从来都不到你啊。回到一个正题，接下来讲什么的，叫真实的世界。日本人在规划台北的时候，当时依据台北市的人口是500,000。其实我跟你讲哦，如果今天问在座各位说，如果完全可以按照你的想法设计，这就是最好的设计啊。中间是公园啊，哦，那、啊、你家就容积率很高啊，哦，那、啊、就那、啊、你这个钱你也赚到了啊，那、啊、这个就国家开辟的公园给你用了、啊，不是很好吗？对、啊，很好啊，很没事。真实的世界不是这样。对，哎，外公啊，刚才有人讲说，黄大洲做到了，黄大洲做到了，但是你这个容积率不要高啊，你这个容积率就盖25就好，那容积率就转给我们呢、啊。哎，有钱都不自己赚，我还给你赚。那你为什么要赚？错的啊！哎，这个问题有。哎，我跟你讲哦，黄大洲做到了。哎，不要外公哦。当家的人就知道，样样要钱。市长，您有时间压力，我们旁边也有时间压力。不是，好，我跟你讲哦，第一点哦，台北市什么？我们说4年2万路，8年5万路。坦白讲哦，全部用国家的力量来盖非常困难。所以终究你知道，还是要用民间的力量。我每次都说，政府的力量有限，民间的力量无穷。所以不管在中义国宅、中义国小那个要盖中义住宅，不管在明伦国小，它主要的目的就是一个住宅下去，那旁边要开始都更的时候，它有地方可以去，要不然你怎么盖？我跟你讲哦，兰州国宅为什么50年动不了？很简单呐、啊，你把它拆掉，那些人要住哪里？没地方去了。这个地方是这样的，我跟你讲哦，目前这个建蔽率是30%，容积率是350，但是我认为啦哦。一旦进团扁，一定会下降。我也认为这个地方哦，政府不需要去与民争利。最主要的目的来说，如果这个地方可以盖起来，然后用我要讲了，这个只要一开始盖，我们希望旁边的，我也是按照你们这个225×1.5，可以到337.5，也鼓励大家赶快去想办法都更。谁先讲好，这个就优先给他进来住，然后盖好再搬回去。所以这个地方，我也认为说，它主要的目的是说，让这个地方可以发展，这样就好了。政府也不需要去走去盖房子去赚钱，这也不需要。再来，台湾的人口哦，大概到2020哪一年就开始下降，到2024，台湾总人口哦，在2040年后就开始下降。其实我也知道。所以也因为这样，你知道，我也觉得说这个地方哦，刚才跟林局长在讨论，你知道，我觉得他可以达到一个中立住的、啊，当然是这样的哦。台北市我为什么说我不打房，你知道，因为台北市房屋自有率超过70%的，没有会希望这个房子跌价，所以台北市只要有些，我们只要有足够的地方呢，有足够可以当中立住宅的地方哦，啊也足有些有稍微一个程度，让一些年轻人有地方租房子，那说这样就好。所以关于这个地方，你知道，我现在想法是这样的：建蔽率30%，如果建蔽率30%的话，比如说它绿地还有70%，还是相当大。再来容积率350，我认为的哈，我会主张不要那么高，只要够让这个地方可以去度耕，这样就好了。那只要有一个程度上让年轻人有地方可以暂时租房子，那也就够了。终究你知道哦。这是我最近的想法，你知道，为什么去上海城市论坛呢？回来又讲说民间捐钱，政府支持你的，政府每次自己想去做什么事，搞到最后都很少成功的。两兆双星就是个例子，亏掉2000多亿，所以还是要终究用民间的力量去推动国家的建设。所以我这个想法是说，政府只是一个 introducer， 我们叫做那引子，你知道吗？来引发这个民间的度更，这才是重点。好，那也因为这样哦，刚才很多人在讲说，那你那个。
那坦白讲啦，哈，刚才游毅就直接讲了，你们在讲说信义区公所为什么要搬过来？坦白讲，哈，信义区公所是海沙，他要拆掉，是啊，要靠那个拆掉那个哈，那个再去 BOT 才有钱来盖这里。乖公哦，真实的世界，样样要钱。你要盖这个钱从哪里来？哦，按你说要让这个地方可以度过，你还是要可以投资下去，还是要少量投资？那目前台北，其实台北市政府哦，103年的预算我看过，我们资本，所以我们那个资本门才不到12%，什么叫资本门呀？就是它硬体建设，我不到12%的，11点多啊，一次消费就，所以市场国家没有那么多钱了。我跟你讲，他们最近早上在主力处在跟我报告，明年哦，单单公务员的月退金用掉多少钱？你知道，210亿。你看到那个点都绿掉，你知道，就我单单公务员退休210亿啊，精神引聊聊。所以国家还是要想办法筹一点钱，你知道哈？那可以做多少建设做多少，那利用这个公家的建设再引发民间的建设来做。所以因为这样哦，我们一种。那刚才有人讲说啊，你那个什么学校整变啊，就有空间。坦白跟你讲，一个中义国小，我要把它废掉，到现在我废得掉吗？我要变那个变一个学校，那满头包了，都快变释迦牟尼了。那有没有那么容易？啊，我一讲哦，我跟你讲哦，要是有办法，就是那一句，有办法我们都弄的了。这个都山坡地，那你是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的。啊。我跟你讲哦，外挂哦，这个我们就不用那个食物辩论了。这个保护区的什么，我跟你讲，要是有办法，早就去弄。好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个地方我想是这样的哦，也跟大家说明，你们最痛的那一栋哦，其实我也想拆，但是你要让我有办法拆，我会想办法把它拆掉。OK， 哦，啊你们不要给我压力，我会想办法，偷偷摸摸的把它干掉。哦。这个是这样的，坦白讲，我讲哦，我那个南港一个瓶盖工厂，多少在抗议，哇，讲到嘛，实在是，我很想保留啊，可是那个反正哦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就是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没有办法让每一个人满意，只能说求取最大的利益，所以我原则上这样的，那一栋原则上会拆掉，但是我要想办法，哦，这样大家都没有注意当中哦，也没有很那个，就让它消失，也不要引起很多的反抗 ，OK， 第一点，第二点。这个地方的容积率，我刚才讲过，建蔽率30，那个建蔽率30，容积率300，这是最大极限，我认为会再缩小的，所以空地空间会尽量留下来，我也不希望说这里要盖一大堆大楼，让一大堆住进来，我觉得不需要，就原则上就是说，让这个地方可以度更那种程度，所以我想在最后在这个都市那个环评的时候，我们还会给它缩小一点，再来哈。因为这个是我们有计划的建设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停车不会是问题的，因为这个地下室一定会盖足够的停车场，这多久都会是注意到。然后我们这个概念，你知道吗？像这种地方盖多，你知道吗？我们理论上哦，在5楼以下都尽量才是社福空间的，哦，托儿所的、托老所的，哦，这种图书馆的那些都尽量搬进来，哦，因为原则上还是让这个地区，也就是说还是要保留一些。因为不是每个在清明活动中心吗？到什么一大堆东西嘛？那我们想办法再把那空5楼以下的空间，以这个公共利益的优先，剩下才去做公共住宅。OK， 那我也希望说，这个一旦开始真的开始盖，我们会开始把这个地方欢迎大家开始来进行都更。OK， 那至于那个什么交通啊、防灾哦，这些换新老的，这个我们还是会处理的哦。那。很多人在讲，你知道，我最后还是要跟大家讲，有时候叫真实的世界。这个如果是在上海，根本不是问题的。你知道，我去大阪看，标准的方式都是什么？先盖捷运站，捷运站500公尺都盖高楼。他是先决定捷运站，然后才决定在社区营造。台湾没办法这样，因为我们还是民主国家，你知道，没有办法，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这个今天这个如果是上海多好办，就全部把你拆掉啊，就捷运盖下去。我看一个捷运要盖5、6年，那边都花红，你知道？我每次都说你们不能盖快一点，奇怪，就是什么环评啊，什么搞一大堆。所以我有时候也是在这个地方很诚实的跟大家讲，你知道哈，国家和政府只能尽力，在真实的世界当中，尽量就是说符合大家的期望去做。
所以我还是这样的哈，刚才已经讲了都几个原则嘛哈。第一，我觉得那个建蔽率30跟容积率300那是最大，我认为应该会下降，我也不希望说盖那么高了 ，OK。第二，财务上我还是需要有一点平衡，所以为什么还是要信义区公所的钱来盖这里？啊，不然是钱从哪来？挖从哪弄出来？抢银行吗？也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也希望说用这个来做那个都更的一个中基住宅，让这个旁边可以发展起来，就这样。那、啊、其他那个什么公那个社无用地那些，我们都会注意的，交通防灾那个我们都会想到的，因为这个既然是新的设计哈，我们还是会有匹配的。啊，我觉得是这样的哦，不会一次把所有问题都解决掉，最后还是留下刘科长，哇，罗科长好，罗科长，那有问题就随时收集，那我们就前进。那我预计在明年2月哈，那个钻探结果很清楚出来，再会跟大家讲最后结果。如果那个钻探结果说下面就是断层哦，那就撒那了，拜拜，也没有了，那就回去了，你是不要等。对啊，这样回去了是不要，又不能，那、啊、你明说明明知道不能盖，你要盖什么？也没有什么好干的啊，就收了。但是你也不要高兴。因为你旁边也在断层带上面，我跟你讲，真的，我如果这里是断层带，你也非常高兴。你坐在旁边，难道你逃得过吗？你的容积一到时候会被我管制，我跟你讲。哎，这真实世界就是这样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也非常高兴，哎，反正明年2月我会跟你讲结果。谢谢，那我也是3分钟还是2分钟没有问题。